我知道很多人想要成为 YouTuber， 但是他们会觉得需要准备很多器材还有工具才能够开始。今天这期影片我就和你分享，如果新手想要做 YouTuber， 需要用到什么器材还有工具。这期影片分享的器材还有工具都是最经济实用的，有些工具甚至能够让你免费的使用。你需要准备这些器材和工具，就能够在开销最少的情况下开始成为 YouTuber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换我频道，我是 Grayson。想通过 YouTube 频道在网上找到自己个人品牌，欢迎订阅我频道，是完全免费的。记得把旁边小铃铛打开，就能够接收到最新的影片通知了。另外在底下描述栏也可以找到很多经济表使用工具。首先，我先来介绍一些如果想要成为 YouTuber 需要用到一些器材。第一个拍摄器材就是你的手机。对于每个新手来说，我都建议你从手机拍摄开始，因为人人都有手机，并且现在的手机都能够拍出非常高清的影片。因为手机拍摄也十分简单，只需要做出几个设置就好了。这里我使用的是 iPhone， 所以我展示出 iPhone 手机的设置。首先，你需要来到设置，然后选择相机，在这边选择格式。这边选择的是最相容，因为如果你选择高效率，它产生的文件格式是苹果的专用格式。但是如果选择是最相容，它的文件格式可以在不同系统里面都能够使用。然后我们再选择第二个选项录影，这里就会给你很多录制的格式，最小的是 720p， 最高的是 4K。这里我选择的是 4K 30fps。当你选择的画质越高，它产生的文件大小就越大。接下来你就会看到一个选项叫 HDR 影片，这里不建议大家打开这个选项，因为这会导致你的画面过度曝光。在你导入影片剪辑完的时候，你会发现画面会不一样。然后我们可以再回到相机设定，这里有一个构图选项，在构图选项底下会有个格线，大家可以打开格线选项。如果是刚开始接触影片的拍摄，你不知道应该在画面里面怎么样构图，你不确定你在画面的位置，我建议大家可以根据格线来控制自己的位置，这样能够更好的帮助你在画面里面进行构图。还有一点很重要的就是，在你进行手机拍摄之前，一定要擦干净你的镜头，不管你是使用前摄镜头还是后置镜头，因为在我们平时使用中，手机上面的镜头肯定会沾到一些灰尘或者油渍，所以在你拍摄之前一定要擦干净，这样才能够保证画质的清晰。第二个你需要用到器材就是打光灯。如果你为了省钱，可以在一开始的时候使用自然的阳光，但是它的缺点就是它的光源非常不稳定，有时候非常强烈，有时候非常昏暗。所以如果你打算使用阳光，我建议大家在上午时候太阳最强烈的时候去开始录制影片，这个时候光源最稳定并且最强烈。如果你打算购买打光灯，我在亚马逊上看到了一款性价比非常高的环形灯，它的价格不到$40。这款打光灯是环形灯还有三脚架结合，所以如果你购买这个器材，就一下子解决了灯光还有手机支架的问题。你可以把它放在桌上，或者说放在地上，它的最高的高度可以达到50英寸，对于我们拍摄来说已经非常足够了。你可以调节灯光冷暖，并且它配有远程的遥控器，你可以随时选择开启关闭，或者是调节灯光亮度或者灯光冷暖。第三个你需要准备起来就是三脚架，在我刚才推荐的环形灯里面已经自带了一个三脚架。如果你不想购买打光灯，你只想购买三脚架，我推荐大家使用这一款 Amazon Basic 三脚架。这款三脚架非常的轻便，并且它是3段式的拉长，可以达到最高60英寸，对于拍摄来说也是非常足够了。你可以拉动这个把柄去转动角度，在这上面你可以配上一个手机夹，就可以在三脚架上面使用你的手机进行拍摄。如果想要去外出拍 vlog， 你可以使用这个迷你三脚架，在这上面套上你的手机夹，就可以开始用手机拍摄你的 vlog。还有一个你需要的器材就是麦克风，你什么器材都可以不购买，但是麦克风一定要购买。有很多人用手机拍摄，但是他们直接用手机进行录音，虽然这个方法也是可以的，但是你使用手机录音会录进很多杂音，就会降低你影片的音质。观众如果听不清你在影片说什么，就很快离开了影片。我推荐大家使用这款博雅的麦克风，大家可以看到它的线非常的长，所以在你很远的地方都能够录制到声音。它这款麦克风它有个别扣，可以让你别扣在领子或者衣服上面，然后这个就接头，可以让你插到你的手机里面，就可以开始录制，非常方便。这款麦克风当你离你的嘴巴越近时，它录制声音就越清晰，并且这款麦克风的价格也是非常划算的，所以建议大家都可以去购买这款博雅麦克风。
接下来会介绍一些大家在做 YouTube 的时候会用到一些工具。首先第一个工具就是影片剪辑软体，这里我推荐的是 Filmora。Filmora 一直都是我推荐的最适合新手的影片剪辑软体。新手选择影片剪辑软体主要看了3个因素：是否容易上手，功能是否齐全，还有它费用是怎么样的。综合了这3个因素 ，Filmora 是我认为最适合新手的影片剪辑软体。主要有5个原因。首先第一个原因就是 Filmora 非常的经济实惠。现在在市场上非常流行的影片剪辑软体，像是 Premiere Pro， 它需要你支付每个月20.95美金才能够使用，还有 Final Cut Pro 需要你花300美金才能够买断，而 Filmora 只需要你花98美金就能够终身使用。第二个原因就是你可以在 Mac 和 Windows 系统里面都能够使用 Filmora。第三个原因，你可以在网络上找到非常多关于 Filmora 的教程，可以让你学到更多关于 Filmora 使用技巧。第四个原因就是 Filmora 界面非常的清晰，操作十分简单，即使零经验的新手，你能够快速上手 Filmora。第五个原因就是 Filmora 已经含有非常多高级的功能，并且还在加入更多高级的功能，这样就能够让你做出更加专业的影片。如果想继续了解 Filmora 完整的教学，可以去看我这期影片。第二个工具就是音乐网站。我知道有很多人喜欢在影片里面加入一些背景音乐，这里不推荐其他的音乐网站，我只推荐大家在开始的时候去使用 YouTube 自带的音乐库。主要有2个原因，第一个原因就是它免费，第二个原因就是它非常的安全。YouTube 音乐库里面也提供了大量的影片，你可以根据音乐的流派还有音乐的曲调去进行搜索。你可以找到很多音效去运用到你影片里面，希望是可以完全放心的使用这里面的音乐还有音效，因为这是 YouTube 提供的资源，你可以放心的运用到你 YouTube 影片里面。但是它也有缺点，它不像其他专业的音乐网站有提供丰富的音乐资源，并且它的更新也是非常慢的，基本上几个月才更新一次。接下来会介绍素材网站，这我推荐 Pixels， 这边提供大量的高清的素材图片，还有高清的素材影片，并且这些都是无版权的，你不需要做出任何的标注。我也在使用这个素材网站，你可以在它搜索栏里面输入关键词，就可以找到你想要的素材。然后就是设计工具，这里我推荐 Canva。相信大部分人都不是学设计出身的，但是想要做好 YouTube 频道，设计又是非常重要的技能。没有关系，只要有了 Canva， 任何人都能够成为设计师。因为在 Canva 里面提供了大量的素材、大量设计模板，还有设计元素。如果你想设计 YouTube 里面的缩图，这边就提供了大量 YouTube 里面缩图的模板，你可以根据里面的模板进行修改，就能够制作出属于你自己的缩图。或者说你可以重新设计，你可以使用里面的素材、里面的设计元素，这样可以做出你的 YouTube 影片缩图。有了 Canva， 你就可以完成所有的 YouTube 频道要用到设计工作。还有就是数据分析工具，这个推荐 TubeBuddy。我的频道能够迅速成长，离不开这个工具。TubeBuddy 是一个关键词数据分析工具，它能够分析一个关键词它的数据，像它竞争度、搜索量还有优化程度。它能够帮助你分析一个影片话题，它在 YouTube 上面是否会有流量，观众是否会搜索这样的影片话题。如果一个影片话题没有很多观众去搜索它，那么就导致你制作出来的影片并没有很多流量。TubeBuddy 能够帮助你做好影片的 SEO 搜索引擎优化，它能够帮助你提高影片在搜索结果里面它的排名，这样就能够让观众更容易的搜索到你影片。我频道里面的流量有 40% 都是来自于 YouTube 的搜索，这多亏了 TubeBuddy 这个工具。如果想去了解如何使用 TubeBuddy 去帮助你提升影片的排名，去做好影片的 SEO 优化，可以去看我这期影片。开对频道成为 YouTuber 其实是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，但不要觉得在开始的时候就要使用特别多器材、特别多工具才能够开始。其实，在你看完这期影片之后，你就会觉得原来只要这些工具就可以了，这样你心里面压力就会小很多。当你制作完影片之后，就需要上传到 YouTube 上。上传 YouTube 影片也是有很多关键步骤的，所以在这里我准备了一份影片上传清单，里面包含了上传一部 YouTube 影片需要做到的所有步骤。大家可以通过评论区链接去免费的领取。如果你好奇我现在使用什么样的设备，可以去看我这期影片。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，欢迎点赞。如果了解更多关于 YouTube 内容，欢迎对我频道。如果想跟我互动，可以关注 IG， 在底下描述栏也可以找到很多进入使用工具。那么下次再见，拜拜。